哎呀，只找到这个黑柄炭角菌，这个也可以拿去泡酒。屋顶山全部化了，就这一个，自己拿去泡酒了，不值钱了。这个，好吧。啊，现在呢回填一下。回填好以后呢，我们继续去找菌子啊。哦，前面这里看，看，这个是什么？哎呀，刚刚长的哦，这种小的你看，那可能这一堆也有啊。见证奇迹的时候，哦呦，你看这一堆还有点小啊，可惜了。哎呀，这个都有点臭了，这个好啊，把大的剪了就可以了。你看，这几个小的不管它，大的这几个，好啊！哎呀，啊，还有这个，哇，不错。这些呢，我们把它盖下来，给它沿养。好的。哎呀，现在的路中间了。哎呦，没有想到吧？这里一大朵红心头。3年了都有啊！对，来，前面那里还有，你看这里都还有，你看这里有一朵。哎呀，这一朵可能，哎呀，有点老了。那里，这里也是这一朵。哎呦，可惜了，老了。给你们看一下这种刚刚出的菌子，看到没有？要出了，就这个样子，你看。太小了，看到没有？多大的一窝啊！这个上面也是啊，那里那些都是，给你们看一下啊。这一窝现在刚刚冒出头，这些都是，你看这些都是。后天来挖，后天来采。好的，朋友们，今天中午啊，我们就来到这边老地方了。但是你看到了什么？来看这一边，哦，爽啊！哎呀，这个比较我不知道。知道了。哎呀。比较稳知道，来，走了不得了，是啊，跟那把他们地不走啊。
土地上我跟你比不说，毛在头里，腿小着顶了好几年啊！哎。来，好水了，看，好，你给我们的粉的粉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个挖完了。哎呀，看一下啊，有16种啊！哇，这个就是最好的本地鸡枞啊！好，哇，太香了！哦，来，哈哈，看到没有？哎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这一个呢，就是黑柄炭角菌，到底有没有什么价值，我也不知道。一般我们都是不要它的。不过呢，今天这一窝呢比较粗壮，我们就拿回来泡酒吧。乌林参呢是没有挖到的，只剩这一个，没有什么价值了。鸡枞在这里，红青头，还有美味牛肝菌，这里呢也够炒。